小李，啊？你不是说要跟我去摘蕨菜的吗？怎么睡那么晚还没起来？哦，我一下搞忘了，我现在就起床。你声音怎么变了？是不是感冒了？最近这天气忽冷忽热的，可能受了点风寒吧。要不我们在家休息吧，我自己去。没事的，你看我这么强壮。那个，你先出去吧，我先换衣服。你这小身板谁稀罕看啊？过来，坐下。怎么办，小霞？你这么咳，真的没问题吗？没事的，等我妈回来，她看到我这么咳，她会给我炖雪梨吃的。这么大个人了，还要老妈照顾，你好不好意思？走吧，我帮你拿篮子。待了这么一会儿就这么多了。是啊。小李，我有点事，你先帮我拿回去先吧。那个，你去干嘛？叫你拿回去就拿回去，问那么多做什么？两条要到干啥？哦，哦。回来了。姐姐，今天我们摘的那些菜我帮你煮的。你戴个口罩干嘛？这不感冒了嘛，怕传染给你。姐姐，吃饭了。好。你站在这里干嘛？一起吃啊！我就不吃了，家里还有事，我先回去了。站住！这是我给你送的雪梨，赶紧喝了吧！整天戴着这个口罩，像得重病一样。你这样就不怕我传染给你？你那么虚，传染不了给我的。你看我这哪里虚了？你呀、要是吃完这个明天还渴的话，我再给你做一个。好，谢谢你，小霞。这个雪梨很甜。还有这个药，我给你买的，吃完饭记得吃啊。